我呀，真不能接受还有人不知道这么好用的风扇刷，给你们看看效果。它的刷毛很密实，边边角角啊都不会放过，像这样狭小的缝隙也都能清理得很干净。它呀还能掰成合适的角度，清理我们平时看不见的灰尘。看这效果，像家里空调出风口啊也能轻松搞定。它简直是我们懒人的福音，反正我是见人就安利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